什么？在飞机上也可以吃减肥餐？如果你搭的是泰国航空，可以在网上提前预订你的飞机餐哦。我们这次从丹麦飞回台湾就是搭泰航，10.5小时加上3.5小时，在曼谷转机，宽敞的座位加上踏脚板，我这个小矮子非常的满意。对于180公分的千来说也很足够哦。很棒的是，泰航在订票的时候是可以在官网上预先选择飞机餐的。如果你是糖尿病患者、素食者，或甚至你必须饮食控制，吃低胆固醇餐、低卡路里餐等等，都可以事先预定。在大家送餐之前，就会提前将标示好你的餐点跟座位的餐盘送到你的桌上啦。当然，如果你没有特殊需求，就可以上机再选择。我们这次有一餐的牛肉是3大块的牛腱肉，超赞的。整体的餐点可圈可点，大多都是熟悉的亚洲口味。泰航托运的行李也有30公斤，对于要去欧洲旅游的人来说，真的是个不错的选择。快去 YouTube 看看完整的开箱影片吧。